哎，你好，我是 Tomo。有没有看到我换帽子？对，这一次呢是要来跟大家谈谈有关影片中的声效该怎么去制作。我很早之前的影片是没有所谓的声效，然后我渐渐的我会觉得说，我的影片如果要让人家看起来更有记忆点的话，我是否应该加入一些声效这样子？后来我去查了一些国外网站，还有 YouTube 看一些国外创作者他们去做影片的时候，我发现他们用很多大量的声效呢，让他们的影片看起来非常有质感。你会发觉啊，其实在看电影的时候，通常那些声效会影响到我们观看的感受。然后像我们拍这种广告影片、短影片的话，我们可以加一些声效进去的话，可以让user 可以更感受当时的情境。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问题点，就是说你该去如何取得声效。其实你可以上网去找一些免费的啦，免费的声效其实蛮多的。然后有另外一种就是付费，像我自己是用付费的。但是呢，后来我发现啊，其实你如果说上网去找拿出来使用的时候啊，其实那个量不够。如果说是这样的话，我可以自己在现实生活中自己去制作声效。其实声效这个东西你没有必要非常的准确。比如说今天我拿手机好了，我拿手机然后把它放到桌上的一个动作，其实你不一定要用手机才能去做个声效，你可以用其他的东西，比如像坏掉的滑鼠，其实它声效不会差很多。然后就来做吧。首先呢，你会先进入到你们的画面哦。画面里面呢，你会看到一开始我是利用无声效，然后只放入背景音乐而已。然后它背景音乐就会跟画面搭起来是无违和啦，但是呢会少一些东西。然后这边是我有从我自己付费的一些网站，然后加入一些声效进去。但是呢，其实一些声效还是有点不够啦，因为要自己去做声效出来。所以我们现在就是要开始来做声效。玩具，对，这是积木玩具，对，所以我们从里面去拿出，我们就随便拿，不一定要拿他当时拿的玩具啦。OK， 然后我们现在就来开始来做这个声效。因为呢，我没有那种专门的录制声效的收音器啊，对，所以我想说就用我的旧的 iPhone， 然后再用我的小蜜蜂的麦克风来做录制，应该就可以了。大概就会是这样子。现在回到我们的活动现场这边的话，然后这里我想要做一个敲的动作。因为我儿子这个画面啊，他有把玩具给拆开，所以我在这边没有声效，所以我在这里想要做一个把东西拆开的一个声效。对，我们就对，这样就一个了。然后我们再看下一帧，它还有把玩一下，对，所以我们可以拿一个东西敲一下。然后我们再到下一帧去看，这样子哦，它有一个摸的声音。这边呢有一个滚的声效哦，滚的声效我们就现在就录制看看。刚我把那个档案传到我云端，现在把它放到我的桌面，跟我的那个编辑软体里面。然后我们现在先来做一个确认声音的动作。你会发现我花了很多时间去聆听它的一些声效，比如说摸的动作、取东西的动作，还是说敲打的动作。声音呢，不能说是非常的准确啦，是符合当时的那个情境。根据那个声音的高低、声量大小跟高低起伏，你去做一些调整之后，你的影片整个会变得很不一样。然后我们现在已经接近到尾声了，对，然后再继续，好了。
生肖做好了影片，对，就是像以下这样子。你有在关注我的影片的人，记得不要忘记按下订阅，然后给我个 like， 可以在底下留言给我，然后呢，让我知道你们存在。我是偷摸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